先克飞虫，因为这个飞虫到入府现在还在用这一只，你就知道这个飞虫可以撑多久了。所以这个飞虫是铁定要得到的啦。我们先抽一个免费的好了，看一下是怎样。一个免费的话值是多少？哎，那个星辰纸连动都没动哎。哎，好啦，各位要抽啦，希望我们不要保底。人家说315抽，我们看有没有200抽啊，215个，好像也不太可能嘛，对不对？十次还没有满一个星子，再来第二次，20次，30。欸，其实只要9就可以了，9次累计9次星辰就可以了。一样多少？啊，60次了。哎呦，有料哦，加很快哦，加起来，一次加个30好不好？再加，不够，95加满，加起来星辰值多一点，星辰值越高，我们就越容易到后面，好像有机会哦。快，嗨呀咕！我们剩下100抽，我看一下现在目前的星辰值已经来到了5了。哦，满血复活，不是没有复活了10，可以免费再抽一10次，再来再加。刚才免费的果然没有什么用，加太少了吧？加多一点好不好？更不够了。28次至少也满一下178吧，快，再来满，干8次，等等8次不给抽哦，因为他要那个，哇，一个一个挤，哎，有料，按一次就过了，好，我们现在差268，我一个一个点一次加3，加6。点这种加这么少、哦，16、18而已。哎，我们剩下大概23，好不好？23，大概7抽左右毕业了。但我觉得我运气很好，我大概买5个应该就可以毕业了，好不好？买5个，一抽。哎，再买4个。再买4个啊，差不多再4个就毕业了。我相信我的运气啊，来了，有，哎，不够啊，干，直接加10。哎，不是说3个1点吗？我靠，好像不太够哎。哥，你爽我啊，兄弟！我是保底了。哥，最后一点不给我吹下去，267点，有没有人比我衰啊？哥，去死啊！这个真的太衰了吧？我不管怎样，我拥有它了。幻夜精灵传说宠啊，立即使用！我、oh, 靠，那飞宠我先升级它好了，真的太飞了吧！哎呦，18.6咯，18.3变18.6，去！哇 ，victory 升级满了，看多少啊？哇，开局强化24，基础动力2，集气速度6，哇，2426，我看一下另外一只，一样是起步飞宠。10屌打他，哇，屌打他十多，哇操，好猛哦！这只也升满了，没用啊，传说的还是比较厉害一点啊，而且基础动力加2，集气速度还加6哦，给力！哎，真的，这个起跑好舒服哦！
每一场感觉都在跑计时啊，有飞虫赢一半啊，各位。而且他有自带那个集气量，蛮给力的。没办法，我刚刚那个氮气有点少，只能甩两颗了。本想说可以来个单拖的，可惜因为没气啦，只能这样跑了。哎、欸、屁啦！我的超强起跑输了，哇靠！没关系，我们还有超强尾流。我刚刚小失误一样，来一个刹车甩。起跑他怎么输啊？我真不懂。啊！我怎么全部都电了？啊！我刚不是一堆队友吗？哦，队友嘞！啊啊！后面那个是……等一下，后面那个是玩家，后面那个玩家，我把那个英文，我以为是电脑。好，至少有个玩家在里面啊，这样我就。跑起来比较心安理得一下。啊！爆掉哎、欸！我靠！我的燃气超长的、欸、哎呦，差点就死掉。